欢迎收看老挝新闻。今天是2026年6月8日，星期一，佛历7月下初8，万象多云，26到33摄氏度。今天的主要内容有外汇牌价、股市行情、黄金报价、燃油价格以及时事要闻。今天是佛日，希望各位观众能够牢记佛陀教诲，勤修戒定慧，远离贪嗔痴。首先来关注外汇。根据老挝外贸银行最新公布的今日外汇价格，美元的银行买入价为21835基普，较上一个交易日上涨33基普，涨幅 0.15%。泰铢的银行买入价为672.18基普，较上一个交易日下跌 1.29基普，跌幅 0.19%。人民币的银行买入价为3206基普，较上一个交易日下跌1基普，跌幅 0.03%。再来关注股市行情。上周五，老挝证券交易所大盘呈现小幅震荡下行走势，综合指数开盘报 1317.51 点，盘中一度冲高至 1317.57 点，随后受部分权重股走弱影响震荡回落，最低下探至 1299.81 点，最终收于 1313.33 点，较前一交易日下跌 3.07 点，跌幅为 0.23%。尽管大盘微幅收跌，但市场交投依然活跃，全天成交量达到777900股，总成交额达 16.78 亿基普。个股方面，上周五市场涨跌互现，中老证券表现最为活跃，成交量高达379300股，但股价小幅下跌5基普，收于240基普。紧随其后的是外贸银行和联合发展银行，成交量均破10万股，其中外贸银行平盘报收于2500基普，而联合发展银行则下跌50基普，收于8000基普。此外，老挝电力和老挝石油也分别下跌10基普和20基普。在逆势上涨的个股中，萨万尼和老挝农业表现亮眼，双双上涨20基普，分别收报3320基普和1490基普。万象中心也小幅上涨10基普，收于1130基普。浦西开发、老挝水泥、马哈腾和东盟租赁则持平走稳。总体来看，上周五市场虽有回调，但整体波动范围有限，个股活跃度分化明显。接着关注黄金价格。根据老挝黄金银行最新公布的价格，重量为1铢的黄金金条，每根售价是4859万7000基普，较上一次报价下跌90万基普，跌幅 1.82%。然后关注今天的万象油价。今天万象市各加油站执行6月3日老挝工贸部公布的燃油价格，柴油每升28420基普，普通汽油每升31030基普。接下来一起关注时事要闻。1. 老中两国最高领导人北京会晤。6月5日下午，国家主席通伦西苏里在华访问期间，同中国国家主席举行了高规格会晤。通伦西苏里主席感谢中方热情接待，并对中国各项发展成就表示赞赏，强调老方将坚定不移深化老中传统友谊与全面战略合作伙伴关系，推进新时代老中命运共同体建设。中方表示对通伦西苏里主席访华表示欢迎，强调双方应深化合作，加强经验交流，并培养青年接班人。会晤中，双方就未来战略合作方向达成一致。会后，两国领导人共同见证了各领域的32份双边合作文件的签署，并共同发表了关于构建新时代坚不可摧的老中命运共同体的联合声明。2. 印度人眼中的老挝画展在新德里开幕。6月4日上午，为庆祝老挝与印度建交70周年，老挝驻印度大使馆联合印度外交部及相关艺术机构，在印度新德里举办了以印度人眼中的老挝为主题的画展。外交部副部长阿努帕旺诺角与印度外交部助理部长普拉桑特阿格拉瓦尔共同主持开幕式，东盟及友好国家驻印使节等70余人出席。本次画展汇集了老印两国名家的杰出作品，通过印度艺术家的视角展现了老挝的美景、民俗及两国深厚情谊。双方表示，文化艺术交流是深化两国友谊的重要支柱。本次活动将进一步促进两国历史文化共鸣，推动双边全面合作迈向更高水平。3. 总理出席国家科技创新战略与教师政策宣贯会。6月5日上午，老挝国立大学举行了2026到2040年国家科学技术与创新战略及发展规划和国家教师政策文件的宣贯会开幕式。总理宋塞西潘敦
副总理兼教育体育部部长通沙利·芒诺梅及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官员等出席。会上，通沙利·芒诺梅汇报了相关文件的起草背景及重要意义，强调科学、技术与创新是驱动经济社会发展、保障国家安全、提高人民生活质量的关键，将有力推动老挝第10个国家经济社会发展5年计划的切实落地。期间，总理主持了剪彩和鸣锣仪式，并参与了现场植树活动。4. 赞巴塞省严查巴色新市场物价。6月4日，赞巴塞省工贸厅国内贸易处联合市场管理人员对巴色新市场开展商品价格专项巡查。此次行动旨在稳定市场物价，保障社会稳定，并维护消费者权益。检查组现场指导商贩严禁囤积居奇、恶意哄抬物价或私自调价，强调上架商品需确保安全，必须使用老挝语标签，并一律用基普明码标价，严禁销售过期变质商品。省工贸厅提醒，若消费者遇到商品质量问题或价格违规行为，可拨打专线电话进行举报。5. 博交省公安厅向中方移交26名中国籍涉案嫌疑人。6月4日，在摩的摩憨国际口岸，博交省公安厅向中国警方移交了18名涉嫌电信网络诈骗及8名涉嫌非法入境的中国籍嫌疑人。边防检察部门副主管马尼万温角萨、外事管理警察部门副主管西沙瓦、塞雅显及中国警方官员共同签署了嫌疑人交接备忘录，以便将上述人员押解回国。6. 万象塞塔尼县严厉整治路边违规占道摆摊。6月4日下午，万象市塞塔尼县城市秩序整治委员会对林业学院旁及纳通村智慧德村路段违规占道经营的商贩进行了严厉查处，并依法查扣了部分商品。据悉，执法部门此前已多次对上述商贩进行警告，签署备忘录并罚款，但占道摆摊现象仍屡禁不止。此次行动中，执法人员在查扣商品后传唤了摊主，依法进行登记并处以罚款，随后退还了商品。7. 塞颂本省宣布终止2名受困溶洞人员的搜救行动。6月6日，塞颂本省灾害管理委员会宣布，由于恶劣天气及次生灾害严重，正式终止在龙镇潘塞村溶洞内搜救最后2名受困人员的行动。该起溶洞受困事件搜救工作自5月22日展开，曾于5月27日成功营救出5名幸存者，目前身体状况良好。随后针对剩余2人的搜救遭遇强降雨，尽管全力抽水，但洞内水位未降。专家评估显示，洞口岩壁塌方，泥沙堵塞洞道，继续救援将严重威胁搜救人员生命安全。多国专家协商后决定终止行动，省政府向2户遇难者家属表示深切哀悼，并对多国及国内各界救援力量的无私奉献表示衷心感谢。8. 万象市纳塞通县方亨加油站火灾已被成功扑灭。截至目前，发生于6月6日万象市纳塞通县方亨村一家加油站的火灾事故已得到有效控制，大火已被扑灭。此次火灾造成了严重的财产损失，其中1辆半挂牵引卡车、1辆食品运输车以及1辆皮卡车在火灾中受损严重。关于此次火灾的具体起因，有关部门仍在调查之中。以上就是今天的老挝新闻，欢迎点赞、评论和订阅，我们明天见。